脸到脖子粗，我就是伙夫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胖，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道四川的传统名菜麻婆豆腐。好，先从羊豆腐切成 1.5 厘米的小方块，先平到起，然后竖到起，切时要过拉好，拉转来一样的手法。现在我来切点蒜苗，先撇一下。我们选用蒜苗要选这种红头蒜苗哈，要香点，切到切一厘米的小段就差不多了。现在我们将大蒜切成颗颗，姜切成颗颗，牛肉先切片再切成丝，最后切成颗颗，将小葱切成葱花儿。现在我们来介绍一下，今天我们做这个麻婆豆腐需要的主要的材料，有豆瓣椒、豆豉、海椒面、蚝油、花椒，还有这个花椒面。现在我们将切好的豆腐进行一个焯水，焯水的作用是去除它的豆腥味。下入豆腐，放入点盐，增加它的底味，再倒点酱油，增加它的颜色。豆腐焯两分钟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开始把它捞起来，要轻轻的捞哈，稍微重了就要把它弄烂，沥干水分，别用。现在我们开始炒制牛肉，热锅冷油。好，油温七成热，我们放入牛肉，中小火慢慢的炒香炒熟。我们可以放点酱油，这个牛肉是比较富酱油哈，炒出酱香味。牛肉要炒熟哈，炒成这个样子差不多了。好，起锅，装碗备用。老规矩，热锅冷油，下入10颗花椒、姜末、蒜末，姜末和蒜末的比例是1:2哈，蒜要稍微的多点。好，下入豆瓣椒，炒出红油，下入豆豉，下入海椒面，提色哈。锅边烹入料酒。好，下入清水，现在开始调味，放入盐巴、鸡精、白糖、一勺蚝油提香，再勾点生抽，放点胡椒粉。好，水开之后下入豆腐，豆腐要轻轻的推，不能给翻哈，这道千万不能翻哦。等它烧过三分钟，慢慢的入味，再下入刚刚我们炒熟的牛肉，然后轻轻的推动。现在我们来做这道菜最重要的步骤，勾芡。我们先勾第一道芡，不要芡哈。这次勾芡是使这个汤汁粘稠。我们做麻婆豆腐一共要勾3道芡。好，第二次勾芡，现在是使这个汤汁儿完全吸附在豆腐上面哈，使其更加的入味。现在我们放入蒜苗儿，蒸香哈。现在开始勾第三道芡，这道芡是使这个汤汁分离，然后使这个完全封住豆腐的热度哈。出锅，好嫩，闪一闪的是。撒上花椒面。最后撒上葱花儿，麻婆豆腐这道菜清朝同治年间就有了。开饭！在成都餐馆的老板娘姓陈，两个头有麻子，做的豆腐很好吃，大家都喊她陈麻婆，麻婆豆腐巴适，就因此而名。